没想到，孟中尉做了青年军的教官。徐科长，来之前为什么不和我汇报一下？应该给小孟带些礼物来的。是，我也是来祥平之后才知道的。韩光中队解散，即使不能再上前线，好好训练一下能上前线的兵也是好的。嗯，好好训，以后一定有机会上阵杀敌。我希望你去一趟静安，查一下这座油田，它的所有权登记、股权变更、管理人以及资金动向都要查。你把这支笔带上，装燃油样本。珍珠啊，我就只是一个记者，我哪做得了这些呀？萧洪恩，你说的对，你只是一名记者。那我想问你，记者最擅长什么？不就是调查吗？难道你想永远被人操纵，害人害己？你从来都没有想过反抗吗？谁呀？文哥，你怎么来祥平了？你们那个陆主任请我来的，他想让我写几篇关于青年军的报道。那你打算怎么写啊？你说我能怎么写？今天下午这事儿你也看到了，我真没想到，东来的姓名竟然被登记成了宋子香。以前是听说过兵头高价卖人头的事儿，没想到这支青年军里也有。我更没想到的是，这支青年军打的是抗日旗号，做的是内战的准备。我觉得有人跟着我们。这个陆主任，3年前我们中队跟他打过交道，当时一心智障几个于死地的就是他。这种人做这支队伍的政治部主任，队伍就好不了。洪哥，既然陆子怡让你写，我希望你能写出真正真实的情况。行，你让我想想。那你呢？打算留在这儿当教官了？我是很失望，但我已经不是当年北平的那个小逃兵了。我不会因为这么一个人，就放弃自己救国的理想抱负。那你能怎么办？
你一个人对付得了陆子怡他们吗？老蒋现在搞这青年军，摆明了就是扶太子爷储备实力，说白了就是一支交给太子爷的军事力量。我知道你有热血杀敌的理想抱负，但恐怕现在要被现实的冷水给泼灭了。海晨啊，咱们读书人没法跟这些玩枪弄刀的人硬碰硬，所以我觉得你也找一个合适的机会和理由，先退出来再说，以后咱再想办法。当年我们8个人在圆通公园发的誓，我至今记得。不做神州袖手人，廖哥，你什么都好，就是做人太现实，太懦弱。你以为我想吗？算了算了，一两句跟你也说不清楚。海晨，有件事儿我必须得告诉你，姨父他已经落到日本人手里了。你说什么？嘘，是我不好，但是我也是中了陆子怡的计。你放心啊，我一定想办法救他出来。相信我。跑什么跑？挺会跑啊你！老实点。报告，有人要当逃兵。怎么回事？报告，宋子祥想要当逃兵，还拉着我们一起。呸！鬼子才是宋子祥！我心不更名，坐不改姓。我叫李东来。你把我的名字卖了多少钱？押预备了。是。等等。我最恨逃兵，耻辱，丢脸。陆主任，今天是新年夜，鄙人不吉祥，属下申请在后天上午上政治课时，当着所有学员的面，公开枪毙宋子祥，得让大家都看看，当逃兵是个什么下场。好啊，把他关起来。是。你疯了你！为什么当逃兵2个月前，我在富华民主墙前看见了青年军的招兵告示。1寸山河1寸血，10万青年10万军，说的是那么壮怀激烈。我没有丝毫犹豫，立马报了名。我哥李春来为国捐躯了。我另一个哥也不用说了，我这一生的志愿就是像他们一样，以此身许国。若战死，那是光荣。可进了军营以来，这1个半月，所见所闻还不够清楚吗？今天那个陆主任说的话还不够清楚吗？孟教官，你这里还不够清楚。还有那个徐科长，他不认识我，我可认识他。当年在杭州岳爷爷庙抢林先生东西的人就是他。这样的人，摇身一变就变成了军之栋梁。这样的军队，不是骗子、强奸犯、杀人犯的，我脸的是什么？指望跟这样的人去抗日，你觉得可能吗？
其实，我叫李东来还是宋子祥，无所谓。能报国而死，就算是宋子祥，也没什么大不了的。老子就是看不惯这群老狐狸拿咱们当枪使，杀他妈自己人。任你如何狡辩，你也是个逃兵，你就该死！去找你哥，告诉他，我哥，他在哪儿？别看我后脑勺，看外面。好漂亮啊！东119游览后进，失速，无法撞击敌机，试着迫降。赵琪。海棠，没事吧？你怎么还没睡啊？哦，我想把明天的路线再做仔细一点。梦到张琪啦？出门之前，有听我爸跟我妈提过一嘴，虽然没听清，但是我猜测，我爸一定要来，应该也和张琪有关。我出来前呢，我们家老头说，前几天张琪跟念桥他们飞机失事，迫降在滇西野芒山。目前航校和机械厂的确没有他们的消息，但是肯定不在日本人手里。没有坏消息就是好消息，你也别太担心，啊？哦，对了，这一次虽然有我和另外2位随从保护你们，但是你和林先生赤手空拳的去面对那个冈山信一，我还是有点担心。我们已经很感谢你了，让你陪着我们一起冒险，我们才比较不好意思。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呀？你跟张琪都是我的好朋友，我替张琪保护她的小娇妻，那不应该的吗？珍珠，除了原因，你就是我最亲密的朋友。你是一个内心怀着博大力量的人，做的这一切，也是为了这个国家和那些与你无关的受难民众，对不对？这次去救我父亲，我本想只身前往，虽说是孤注一掷，但我也是有7、8成把握的。所以，如果遇到任何危险，一定要护好林先生。至于我，如果我完成了任务，珍珠，可以让我加入你们吗？家国蒙难，如果赴汤蹈火，追求高义，不仅仅只是男人的事情，我们女孩子也是可以的。我相信组织上会考虑的。好了，早点睡吧，明天还要赶几10里路呢。我跟林先生经常去考古，脚力可好了，你要跟上队哦。我要是男的，
我也娶你。我们张琪要是听到了，可是不会同意的。哎呦，你还没过门呢，就我们的，不害臊呢。哎，说说你想不想我表哥？想。洪恩，我们相识于民国16年5月，在广州。那时，你还是一位英气勃发、朝气蓬勃的报业新人。很不幸，那一年的日历是被报业人们的鲜血浸染的。在那个黑云压城的时候，我还记得你告诉我，是正正夺目的抗议信和郭沫若的“请看今日之蒋介石”，让你看到了中国知识分子的大无畏。可如今呢？如今你却在帮助那些以杀人为目的的人。他们借着这个黑暗时代，满足自己残忍贪淫的本性。你成为了他们的帮凶。这不是我认识的你，这不是萧洪恩。你问我有没有爱过你？有，但我爱的是那个永远告诉我生平常怀抱国志，绝不投降，绝不受侮辱的萧洪恩。洪恩，我此去，我生还的可能就托付给你了。何去何从，由你决定。进山之前的情报是，国军新编22师为主力，38师、116师、114团，为了拿下缅甸盟友，注意力都在周边的苗丝、畹町、丹巴山、南巴卡公路一带。当然，他们会注意到在腊戌的日军56师团残部，所以很可能会提前在公路设点，阻击日本援军。但问题是，咱们之前勘探发现的这段路，之前的军事地图上根本就没有。所以你怀疑他们已经发现了这条路，会从这条路支援盟友？如果日军56师团要增援盟友，一定会派小队出发，先勘探最有利的军事路线，从苗关进红石，再到盟友。现在的局势是，国军新30师攻南坎，新22师攻盟友。而苗关恰好在两地中间，所以日军56师团
既有增援南坎的可能性，也有增援芒牖的可能性。那14航空队会不会派出侦察机探查他们的动向？不能指望这个。之前密支那战役也出过同样一回事儿，同样也是忽视侦察，忽视日军支援，结果突袭战打成了旷日持久的攻坚战。是啊，那一战也是56师团。对，这个师团擅长快速奔袭，非常狡猾，是滇西战斗力最强的日军部队。虽然现在只剩下残部，但仍有战斗力。我来之前，组织上下达的任务是全面保障滇西反攻战的胜利。现在我们虽然跟外界暂时失去了联系，看来只有我们靠自己的判断去完成阻击敌56师团残部向缅甸增援的任务了。我们得尽快侦查56师团残部的行动迹象。如果他们有从红石增援到芒牖的动作，我们提前炸路，拖住他们。可是现在只有我们2个人，站在我附近的实验室，我们真的能保障他们的安全吗？我们如何侦查、炸路？我们拖得住他们吗？敌人如果从这儿增援，那么这个实验室一定会被发现。所以我们必须做好战斗准备，需要2样东西：燃油、炸药。一旦这儿有动静，支援一定会到。阻击增援这样的军事常识，他们还是有的。这离静安不到300公里。父亲说，这条路是运送燃油的路，我怀疑就是静安的油。小姐，再往前就只能步行了。你确定不要我们兄弟俩跟着吗？山里的路可不好走啊。先把车隐蔽起来，原地待命。是。走，林先生，海棠。海棠，这是要去找曾木吗？是的，曾木不来到昆明以后，跟我父亲一起商量了，在这野芒山的附近找了一个隐蔽又宽阔的地方，做了一个研究实验室。对了，我听说这个实验室所有的经费还是白督办出的。可是我到这儿来是为了救你父亲，不是为了见曾木。你们想一下，日本人要的是我和伊奈利法考，你们俩送到这儿就行了。其实你们俩不必再跟着我了。不行，林先生，我们得一块儿，不然你一个人太危险了。是的，要是能换回老孟来，我一个人就算搭上性命，那也值了。伯伯，您放心，我们一定都会平安回去的。歇会儿吧。啊，差不多了，差不多了。多歇会儿吧。啊，没事。哦。嗨！蠢材！这个蠢材，多年不当学生了，连实验的规矩都不知道了啊！那个硝能直接用鼻子闻吗？去！父亲，他肺部受过伤，喝点水。啊。哎呀，云南这个地方啊，盛产芒硝，像这种土硝洞，多了去了。哎呀，可惜呀，咱们现在没有时间。要是有时间的话，严格按照那个浇一次热水，然后再浇几次冷水，这样循环往复，那出来那个硝的纯度比现在那要好得多。现在只浇一次冷水，差远了。
你们要削干什么呀？先生，我知道您的心血全在这儿，但是您得做好随时搬迁实验室的准备。为什么？日军虽然现在暂时在苗关，但是随时有可能向这个方向进发，这儿已经不安全了。是，父亲，你别担心，我和队长会帮你做好撤离准备的。那你们挖这些硝，是给那些该死的日本人准备的吧？是，苗关的红石啊，只有一条路。我们准备用西城号来侦察，一旦确定敌情，就用 B-25挂上自制炸弹，把那个路给炸了，阻断56师团踪烟网友。可以呀，行啊，行啊，我这2架飞机，派上用场了，好样的。不过啊，就山下那条路，55千克，当量不够，还得多挖点，多挖点。一会儿到实验室把我那3个学生打发走，他们都是国家级的物理人才，这儿太危险了，不让他们掺和这个事儿。好，对了，跟你们说件事儿，万一，我是说万一我要出了什么事儿，有什么意外的话，你们要先抢救我那宝贝，不许救我，听见没有？这也算个遗嘱了啊！父亲，什么遗嘱，什么宝贝啊？那个不能因财舍命啊！对啊，先生。再说了，有什么宝贝啊？那是国家级的宝贝，现在不告诉你。哼，舍什么财呀？你老子我有财吗？真是的。干活了。哎，先生，还有个事儿，我还要问你。燃油吧？啊。小子，我告诉你，我在这儿有个桐油制作工坊，就在今天接你们那个附近。要是快的话，明天就能炼出几桶桐油出来。走了，干活了。队长，换一个吧，别不把旧伤当回事儿啊。这我们都差不多走了快2个小时了，感觉一直在这个山里边打转。要不这样吧，哎，林先生、海棠，你们在这儿休息一会儿，我到前面去看看路。啊，我跟你一块儿去啊？不用不用，你保护好林先生。好吧。辛苦你了。没事儿，那你注意安全啊！哎。这位白小姐在北极阁的10余所就帮助过我们，看来跟你的关系不一般啊。这个珍珠小姐是个值得信任的人。伯伯，您看那个是不是一根布条啊？啊，好像是。您等一下，我去看一眼。哎。
穿透云间缝隙，让思念无法藏匿。原是你，竟是你，万物是你，而我已经沉寂记忆里。微风轻起，时间消失，我追寻你千万里。这叠行一架架的纸飞机，就把约定在记忆。思念交出羽翼，飞往天际，我就在落日晚风处等你，静看季节更替。与风中相遇，你我也是跨越时间，跨越距离，奔赴这一场时光的约定。这就是我全部的计划了。哎呦，孩子，你把伯伯给骗了。你当初给我夹片的时候，我还以为那是你的作业呢。嘿，我这个人就有收作业这个爱好，谁知道是这么重要的东西？哎，这就是你说的那个金刚钻吧？但是这个我不同意。冈山信一是个什么人？他是一个凶残的入侵者。你是一个女孩子，孤身一个人去找他，那肯定是凶多吉少。是啊，到时候不但老孟救不出来，而且武丁甲也是有去无回的。林伯伯，抢武丁甲只是冈山想要迷惑我们的手段罢了，他真正想要的是您。他要林伯伯的研究内容，他还要林伯伯对他的谬论加以背书。在3年前，张启将武丁甲交给我保管的时候，就预想到了这件事。林伯伯，这么多年他一直没有对您下手，是因为冈山一直在等你的研究内容，尤其是对武丁甲的研究内容，所以他早不下手，晚不下手，就是为了要等待你完成你的著作，到那个时候，他就会对林先生下手了。是这样的。冈山这么清楚林伯伯的研究成果，是不是在您身边安插了内奸啊？应该不会吧？知道我写阴代历法考的没几个人，除了我的太太和女儿，那剩下的就是老孟、海棠，还有小环。所以从金先生的叛徒学生遇难开始，再到金先生舍命保护武丁甲，就可以看出来，其实还有很多我们不清楚的势力也在关注这件事情。现在为了救出我父亲，还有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上村那边，康先生跟钱一必须要及时向全世界发布阴代历法考。这个应该是没有问题的。这本阴代历法考对于我来说意味着什么，蓝山很清楚，所以他一定会在规定的时间内把这本书公布出去。一旦这本书发布了，那么全世界人都会清楚，这个冈山信一是个什么东西。他就是一个骗子，一个剽窃者，你就该死的东西。那现在的问题是，康先生能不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联系到向世界发布的渠道？我已经安排人帮助康先生和钱英了。我认为啊，冈山现在完全不了解林先生的研究进度。如果他知道的话，他应该迅速的，而且不顾一切的阻挠林先生发布这个消息，而不是像大家所说写信以我们被绑架为要挟，威逼利用先生来就范。这恰好说明了他根本就不了解先生的研究进度。所以海棠的这个研究计划非常聪明，一方面可以用林先生还有武丁甲来孤注一掷，稳住敌人，从而救出孟伯伯；另一方面呢，也给了康先生时间，抢在冈山之前对外发布阴代历法考的研究成果。我认为，要彻底瓦解冈山的文化入侵行动，有必要冒险。海棠，他这是变相夸你智勇双全呢。不过，
正如林先生所说，我们千万不可以小看冈山，他和日本军方，还有潜伏在国民党中的汉奸和各地军阀势力，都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总之，这个计划非常危险。这个该死的！你们两个去把那消失处理一下，等这帮日本鬼子来了，好好招待招待他们。累了吧？那个后头还有2间房子，姑娘们帮收拾一下，咱们先住下。救人的事儿，等晚上再说，好吧？咱们先进屋吃饭。好。我们再休息一下，等一位同志过来。同志啊，你跟组织上取得联系了？平军传语报平安。乐公还玉，请长缨。中央航校中共临时地下党支部书记曾殿桥，代号陈军。重新认识一下吧。中共北平地下党员白珍珠，代号程颖。你好，战卢同志。你好，陈颖同志。陈颖同志是新基烈同志的交通员。金老师牺牲之前，把他入党申请书通过程颖交给了上级。他不仅安排我转移敌人的视线，还交代你保护武丁甲的任务，还让程颖用个人的身份对复华大学2教授进行了保护。我一直以为，让我转移武丁甲，是金先生在绝境中做的无奈计划。现在我才知道，这是他通过组织做的如此周密的一个保护计划。你今天的判断是对的，此次冈山行动是日本人察觉到大势已去，要对复华大学的几名教授下手，利用所谓中国学来完成他们的侵略。抢夺武丁甲只是冈山计划中的一小部分，他真正的目标是通过盗取林先生的研究成果，完成因利之需，向世人宣布中华文字西来说，消解我们民族的自我认同，达到思想灭华、文化灭华的目的。金先生用自己的牺牲，切断了所有武丁甲的线索，也正好把冈山和陆子怡的视线引到了找寻武丁甲的去向，使他们陷入找寻当中，为林先生的研究争取到了宝贵的时间。所以我也同意，海棠如法炮制的宋氏武丁甲，虽然可以吸引敌人的注意力，但是如果康先生没有及时的发布真相，冈山就容易狗急跳墙。这个方法还是有些危险。对这样一个方法，需要我们3个人同心协作。是这样，2名地下交通员一直是白飞身边的亲信，通过白飞的渠道，可以跟冈山取得联系。快到了吧？马上就到了。我们是来给冈山先生带路的。岡山君、なぜそう言い切れる？林官学は中国人の言うところの肛門の会をやっているわけではないのか？安藤さん、私は両門学の書庫を数年読んできた。これは彼の字に違いない。3年前、両門学は
院代歴報稿を回収し、その内容が不十分だと唱えた。これでわかるように彼は嘘がつけない性分だ。大日本帝国は今危機を迎えています。たとえ嘘だとしても我々に試す価値はある。その上、彼らは文人だ。我々には軍事力があり、もう無線も我々の手の中だ。私は中国人の言葉など信じはしない。しかし我が正体の調査で林間学の言う法友へと続く近道を発見した。私は56師団からの命を受け、すぐに野茂山から法友へ増援を出す。絶対に中印航路における石油パイプ開通を阻止する。我が正体で野茂山に向かい、中国人らを一網打尽にする。そして法友で師団と合流をする。武力をもって解決できない問題はない。もし解決できないことがあるとすれば、君の文化振動計画でもそれは無理だろう。以海棠还有林先生要交出武丁甲的名义，把冈山他们引到这儿来。如果计划顺利的话，2天以后，冈山会带着孟先生来到这儿。到时我跟念强，应该也已经完成了炸药还有燃油的制作。风雨起，它荆棘，像正义。正朝夕，儿女情，泪别离，问归期，不尽情。新年一场热血，生与死魂一缕，赤诚与的花开满地。你看那铁汉刚强怒举，出生必地追求，不舍山河石板曾平静一生，阑珊回眸念旧中存心，天地流。新年一场热血，生